周深啊，Gentlemen, I want you to repeat after me, just how I do it. Ready? Rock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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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螺蛳粉就这么定了。其实我特别希望我们请的嘉宾能多来一些老朋友，然后这样不仅在录制的过程当中能够去体验当地的一些好玩的一些，看到当地的一些好玩的这个事情、美丽的风景，同时也可以和我们的老朋友在节目当中相聚。上几期烧脑游戏机实在是脑子都已经爆掉了，本来想问问你男人最想干的事情，结果我都干完了，真的，我在群里已经给他们发了什么位置啊，什么照片什么，我都给他们发了。对，你们下车看的时候正在跟他们分享。不错，热情，没有，这天气真的很热。来南京之后，最想干的一件事情，吃好吃东西，吃蚝油粉。好像他们说有什么，就是酸野吗？还是什么？说小心，好像酸野吗？还是什么？他们说很好吃。希望不要第一个被撕掉，这是我的老愿望了，但好像一直都没有实现。反正就是我尽力了，最近也算是做了很多准备，如果还是结果没有那么满意的话，一切都是第四报的原因，第四报全责。姚PD， 我其实很期待今年的主题是什么。姚PD 的话，快加入我们吧，不要只在旁边看好吗？嗯，动头吧，耶、yeah, ，姚PD。我都看到自己老妈的那个新闻。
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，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眨眼的小太阳，乌云还挺大胆，顶在头上吹不散，我抓在手里捏成棉花糖，什么烦恼不能忘，既然是路一定有转弯，哪个风景都漂亮，揉揉疲惫的眼睛，停下来看一看，美好简sugar plum, pumpy-umby-umpkin, you're my sweetie pie, you're my cupcake gumdrop, snickums, buckums, you're the apple of my eye, and I love you so, and I want you to know that I'll always be right here, and I love路过了学校花店，花叶到海边，有一种浪漫的爱是浪费时间，徘徊到繁华世界才
过了学校花店，荒野到海边，有一种浪漫的爱是浪费时间，徘徊到繁华世界才我是没改的还滚哟。周深呢？他旁边是谁呀、啊？我去。我现在新一季上班了。哎，需要吗？需要吗？完全不需要啊。不需要吧。小手放在大手里，夏天我躲在你高大的身影里。干嘛去？怎么样？等一下，再进去。
天上。分开之后一定也会想念吧，我们呼唤冬月的细雨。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，看见路口红灯。老师眼前是美女，没人知道我看多了。那好了，那这里。只有我一个人知道他的那个牌子。任意闯，万众仰望，叱咤风云，我绝不需往后看，翻天覆地，我的。来了来了，仓库来了，我们三二一，上链接。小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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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噜呼噜，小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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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嘴巴嘟嘟，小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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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肚子鼓鼓，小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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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糊里糊涂。Thank you.
身体，看身体。家门了呢呗？不是呢，我们今天是不能开。咩？周深呢？